啊！哎也还好，身高不高，好像现在还没上。这一组好像身高差不多。Go go go！ 接手，前卫，走！没关系，走，走，go，别跑啊！进来！给他！给他！对，亮！不要招球，进来！不要招球了！不要招球！篮板，正常。先重新找到人啊！重新找到人，他是守谁啊？没事。都没人守谁？到底谁守谁啊？要让你守谁啊？打了！嘉瑞，你到底守谁？赶快跟上他！举手就好了，正常跟着队的走，篮板。走了，继续，给了。对，走。篮板，不要随便乱抄了，正常就好，正常，走了，进来，有了。二局。过来，他们现在有江瑞，你守13号，江瑞。脚用力啊！good。
玉祥，不会。半场找人，全速找人，力气快一点点啊！好球！多。举手，举手，先走了。中宝。
快哦，快哦！找位置，找位置。对，你要进去了。还是这么快，都是不错的。我就觉得后面的刚好，流畅性。谁跑多的？后进多的。进去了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就。后撤步哦。半场，半场，半场。到底谁守谁呀？8号谁呀？东部。后进，到底你守谁呀？找自己站。上去啊！可以可以。慢慢。30秒。二军，来吧，1.89，二军先停。
中路，你守0号。玉祥，你守34。浩俊，到底守几号？你守8号，你守4号。OK。金瑞，你守8。嘉瑞，你守0号3。上。篮板大，发球。走。到底谁守谁啊？徐焕，二军。PJ， 你守34。换人守。
不用管他，动作好了。动作不错。手打开，蹲地啊！躲避球，他不是躲避球哎，躲避球啊！我们也还好，主攻手。昨天太晚了。
继续上去，竞赛。回去抢篮板啊！哎，谁出来谁就先守，出来的那个人就先防守了。好球，再起。对，出手。有了，再来，没关系，跟着跑，跟着跑，跟着跑。哎呀，拉出来谁？你要来，就没关系。哦吼！我现在你再不给我防守，我现在。你现在你要守谁呀？爽！好球，货车，是啊。好球！今天手痛是吧？他左手怎么了？被喷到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！球感。换人，换人。预想到空了，往外拉，往外拉，中间位置出来。哦！对，走了，上来了。中锋。
耶！好球，好球，回啊！好球了。左贝，你要去哪里？攻呢？左贝你要跑哪边攻呢？水到，水到。左贝，好，过来。时间啊！
换，预想坚守，预想坚守。跟着跑啊！对。好球切，压上，来一个。不过对面那几个13号、21号那个子小小的，但是他球感还不错。他刚刚今天命中率比较低啊，所以他还用那球对过去计算加法。防守啊！到底选手谁啊？给啊！给啊！上你上！哇哦！对，他为什么放慢速度？走，回中啊！不要太出来哦，我要叫裁判抓了。这有一条线，后退。篮板，给啊！走啊！走。偷车。苗兰。转换边，跑掉！就差临门一脚哈。对啊，就是靠不过去。但是追到这种都靠不过。换人，中路。是有机会啊。哎，好球下来！哎，我们的好球下来！玉祥走掉，二军走掉，七位留下来接应。挡人！现在没有人守你。一进空手切，好球！一拳要球。好球！是。哎呀，那球接上去就快攻了。看能不能现在跨过去。空了，开后门就好了啦！玉祥走掉，小威。
中距离，他刚刚只要带进去一个就进了。NBA 看多了，都想投三分。好球！走了走了走！好了，有了。二军，嘉瑞。我要徐中不进啊！好球！中府进去。中间中路，不要来，9，可以可以。走了走了。中府你要走啊！哦，跨过去了。防守防守。半场，蹲低啊！别站那么高。莉莉亚这种他中距离很准。先卡位。好球！篮板，好球，走，好了，3了。自己上，顶他，好球 ，TJ，中府篮板，给，自己上，好球，好球。哎呀。找人。哎，重新找人，谁守34啊？谁守13啊？先帮忙守，对，跟着。DJ 走掉，中部 corner， 我会走掉。哎，他会拉起来，哎，他会拉起来，没有人接应。有了，等一下他的中不要上来。谢瑞，假动作好，中府回头。回头。走。慢一点。哦，
前面，走，快要拉开嘛！嘉瑞走掉，嘉瑞，中府走，中府拉上来进攻，进攻要拉上来进攻。好球，哇！自己来，没事，还有，摇篮再拉出来，篮板，直接切，中府篮板，问题。家里没有直接，他可以要求发球进攻不要失误，这样才能进。他说国际规则，他就说最后就是进攻的时候，今天很刺激。对啊。因为他儿子生日好几球，所以我们今天不打那么辛苦。他打躲避球。那个上海新锐，你们跟他站在一起，对，跟他站在一起，跟后先站在一起，再跑出来就好了。对，回传，中午带过来，过去了。好球，是。中府那球拉下来，拨掉就挺住他太急的传球。他们很少打这种。对啊，直接。他们都应该有，是不是？我在猜这个没做，不知道。有经吗？对，我觉得那个应该有效果。
的，没错。哎，他们的球还是他们的黑的犯规。你要抄到球或手下。不要出去，不要出去，庆瑞，不要出去，庆瑞，不要出去，庆瑞，不要出去，进去，防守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就在那个位置就好了。干扰他，你让他投，让他投。好球，是啊。空腹空的。好球！哇哦！哦，这守备也太强了。